这些年的智人，怕喝酒，怕吃肉，工业就福寿落，三聚氰胺蓝白脱，吃过后才会懂，会结实，会早熟，身体内有病毒在停留。人造风水来忌口，再用苏丹红下酒，工业烟，工业油，催熟品，酱油，等到喷泪伤害过，一生偏差你会懂，还有病，还有痛，还有你受折磨。这些年吃点啥，煮大米，煮馒头，煮韭菜，煮猪油，瘦肉精拌煮干豆，吃了后有感受，会头晕，会干呕，身体内有病毒才游走。做放屁面的臭肉，兔儿马铃泡点肉，甜蜜醋，双氧水，放舒淇，不管愁，等到人被伤害过，一生烟大你会懂，还有病，还有痛，还有你别想过。预拍全网第一实拍群社区，微信搜索 NBB344 NBB344，关注后即可免费进群。